夜袭雾和夜冰城，你选一个吧。放了。我出生于500年前的景国，我有一个妻子，她护过我，救过我。 那人是谁？自始至终都是你。前尘散尽，今生陌路，这便是你我该走的路。是你彻底改变了我，我学会了喜欢、期盼、酸楚。 许许多多的美好，原来这便是因果相续。你生来身负仙骨，叶修，天，你也要抛弃我吗？如今，用我先死换你仙骨，天道在上，我愿以身躯。 一元神，要饭。只愿生世世世不复相见。神明在上，我愿意倾尽自己所有的一切，只求与叶修一生一世。 相守白。